那个中科4期环评案哦，我个人认为是100%没有必要开花了哈。那个在今年的4月呢，那中科在区域计划的时候，他提出来说，在要配合厂商呢，在99年6月要开花哈，所以这个整个环评有它的时效性。换句话说，就是说从现在到99年6月，基本上只剩下1年半。但是最近的，因为海排馆呢，它已经公开的承认了，大概5年以后才会完工了。那事实上，我个人认为5年还不一定会完工啊，因为这牵涉到包括国光石化的开花了。那换句话说，这样的话是保证不会符合厂商的需要啊。况且，最近中国大陆的那个 LCD 的厂一直弄出来哈，所以我在想，这一个友达这个案子哦，以后它也不会进驻。那这整个开发案基本上是应该是配合周伯源，这个国民党的选举，那甚至有一些是当年的炒地皮集团哈，那所以这个整个的开发，那当然这次如果强行通过，那年底以前它就可以征收，那马上就可以炒地皮。所以我是认为没有。第二点，我认为这个我还是坚持一定要政策环评，这个在今年的4月7号我已经提出来了。那包括大面积的农业土地，要移转非农业使用。那尤其彰化是台湾的米仓，那彰化县的中央弄了一块大污染的地的工业用地。那这个将近1000公顷的用地包括恶邻经济，那这个是非常不符合区域计划、国土计划。那这个在区域计划审查的时候，甚至有学者就非常痛心的讲说，这个区域计划一改再改，事实上老早在去年行政院已经通过了，现在为了这个中科呢，坦白讲，又要再改一次。他说这样的话的尊严，他专业性的整个受质疑啊！那所以我认为这个案子完全是应该要做政策环评的。那水资源政策环评那是更应该要做，特别是水资源政策环评。政策环评我一直看法是，基本上应该要定期做重新的审查，特别是在这次88水灾以后。或是整个气候变迁的状况下呢，那更应该要做重新的定期的审查。那这一次设在这个地方，当年的水资源政策环评里面也没有谈到大肚堰，也没有谈到这里要有中科4期，那整个国光石化还有6轻5期啊，这些都没有。那换句话说，这样的话，在这个地层下陷地下水管制区，还有一个是严重地层下陷管制区呢，地方设一个2个高耗水产业基本上那不做才是非常不正当就是一定要做。那况且这里面他也谈到以后未来准备才从林内净水厂还要配水过来，那这样以后。我的看法，整个浊水溪冲积扇，包括云林跟彰化，整个以后地层下陷、地下水掏空会越来越严重。那水利署的一些种种的回答，事实上都回避掉地下水的问题。那这里我想请问一下，假设中科或者水利署或者环保署里面能不能定一个案子？假设未来5年内地层下陷再累积再增加10公分，不要太多，10公分的时候，那所有的中科4期整个都应该要停工，整个停工，整个就毁了。那这个应该要由厂商来赔偿，或是相关人员就是负责这个国家赔偿，有没有人敢这么说？大家应该要去监测地下水位的情形，安全出水量。
这个很奇怪的，这个自来水公司竟然说他们还有余裕量，我不晓得这个学理基础是什么。基本上，地下水管制区地下水还有余裕量，这是不可思议的。另外，我这一次我认为，专案小组的召集人郑福田应该要立即辞掉环评委员，或者环保署应该把他革职啊。这一次为什么会闹到争议这么大？我想在4月份，环保团体，包括我在内的环保团体，大家都要求，包括学者专家也要求说，要到沿海地区养殖这些受害的地方去做说明，要主动邀请他们来。但是主席啊，包括坐在主席旁边的中计处处长，也都好像拢听无了，都没有做这样啊，才会引起未来的这一段从5月18号开始的这些抗争行动。这些抗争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错误的，因为那些居民是利害关系人。他是国家的主人，他是纳税人。那纳税人受到生命受到危害，或者他的生存受到危害，那本来抗争就是有理。那环保署竟然在这一次的10月13号，竟然拒绝主人进去啊！我是觉得是非常非常的，真的是可恶了，可恶了。那我录这一段呢，我会把它 post 在那个 YouTube 上面去。基本上，我想要把这个当成一个历史的见证那看看环保署在未来这个审查是应该要怎么通过。那我想在环评审查，其实今天报纸在写到，就是说这个是专业啊，不过在环评。其实跟治水啊，治水前几天在10月11号，我跟黄金山在聊天的时候说，治水至少应该有70%是政治吧，30%才是技术。那黄金山呢，我们的经建会的顾问他说没有啦，要90%以上那么政治。最近的那陈胜贤讲大概。好像有谈到啊，就是好像都是已经是治水是完全是政治。那这里面我也要讲，环评在台湾其实已经没有专业的可能，已经没有专业的可能。那最近的吴敦义跟马英九的到处放话，我不晓得环评委员还能够审下去吗？那环评委员你们的尊严在哪里？未来你们到学校再去教书，你如何再去跟学生去教书？看不懂那这里面一再的被践踏，那我认为该辞职的，一个很重要该辞职的应该是现在的环保署长我想整个。我在看这次的环评呢，技术已经不是重要，所以谈这些也不是太问题啊。所以该做的事实上是应该是要政策环评啊，大都院要一起来审查。那大都院的审查的问题，最近包括和美镇长在说明会啊，或是深港乡啊，也都有谈到。这个问题都重重啊！丰水期每天最高80万吨没有问题啊，大概没有问题。通常在台湾好几个溪流都没有问题，但是呢，枯水期怎么办？这里面没有一个联合运用、共同运用，基本上这个蓝河堰没有什么价值啊。在台湾，尤其中部地区呢，枯旱比例大概是78:22吧，那这个那旱季你怎么去用水他说大肚溪、雾溪的上游要做一个什么蓄水池、蓄水坝，那这一些环评都还没做，
怎么这次能够通过，我也搞不懂。所以，我想整个应该立即撤案。或许你等到乌溪的案子审过了，你再来谈吧。好。